现在是西藏时间上午10点钟，能看到太阳刚刚出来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杰，正在一个人骑自行车环中国旅行。现在走的是西藏到新疆段。最近呢，在这个爱心驿站拉藏乡的爱心驿站休息了2天。现在我准备收拾东西。虽然是上午10点钟了，这个温度还是很低，天气还是很冷。今天的最低温度是零下18度。所有的东西收拾完了，这边的卫生也搞干净了。收拾完东西出来都11点多了。今天没有做饭，去街道上吃一口，然后出发。来到这家藏餐馆吃个藏餐，还是先来一杯甜茶。房间里有这种铁炉子，真的非常的暖和。藏面、牛肉饼，还是藏餐比较实惠。这一餐一共消费了19啊，因为我又带了一个牛肉饼，牛肉饼是4块钱一个，藏面是6块，然后那个甜茶是5块一杯，加上这个一共19。突然间起风了，我的天哪，逆风！这不对呀，平时都是4点钟以后才会刮这个逆风，上午一般是往那边刮。这怎么走啊？今天呢，前方呢有一个突吉拉山要翻，10几公里的上坡，这是原定的计划。如果这样的话，这风吹起来了，可能今天就走不了了。我准备在这路边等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，如果这个风还不小的话，我就今天就不走了。半个小时以后，如果风小了，我就出发。你要干嘛？哦，他怎么不走呢？在抵我的。这羊是真不怕人呀，怎么踢都不走。刚才跟这边村委会的人聊了一会儿，他说这边的风要吹要刮就刮1天。哎呦，算了，我还是决定不走了。现在去村委会拿那个驿站的钥匙，继续回去再待1天。拿到钥匙了，在这边河南人开的超市里边买了点菜，还有馒头，晚上自己弄点吃的。真是人算不如天算呀，天要留人啊。看外面的风依然很大，东西又给拆下来。这是我准备的晚饭，配菜已经配好了，红烧肉还有辣椒。前2天在这里休息呢，主要是因为感冒了，在高原感冒了，一个是很难受，一个是不容易好。今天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大风天，所以没走成。只要在前往目标的路上不放弃，那么离目标就会越来越近。加油！